介绍一款全自动3维数控弯管机，它采用了4伏弯管、4伏转角、4伏送料。这款设备主要针对于对弯管要求比较高的产品，比如说汽车座椅、汽车头枕和汽车油管、三轮车前两管。好了，今天先介绍到这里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弯出来的产品吧。记住，买弯管机还需要找博坤。